是。Yeah.
禅让给了太子赵善移居德寿宫。德寿宫位于南宋皇城的旁边，是世界上最繁盛的皇宫之一，南面称德寿宫为北内，两人相距大约2.2公里。宋孝宗赵善被高宗赦免孝戒，赵构移居德寿宫的第二年，孝宗就按时辰谢帝后在这里居住，先后易名为慈福宫、孝宗祠。自打入宫以前，
宋高宗、孝宗的父子关系，夫妇体现了儒家以孝治国的精神。高宗亲授大典，百官袍戴三皇，礼乐齐民。
是源自当时的建筑经典格局。第二层遗迹是孝宗为高宗改扩建的德寿宫。现在遗迹上亮起的地方，分别是大殿台基、建筑南面遗存的塔楼，还有庭院地面。和第一层遗迹不同的是，第二层遗迹的台基整体向北移动了。大殿正前前檐柱的三段已经压住了第一层遗址。
那不得在你没的这个我没有看不到的
今天早上都不咋地，对，早上上午不行，突然天上就好起来了。现在看到的就是复原后当时的建筑平面布局。
第三层遗迹是重华宫慈福宫时期，现在亮起来的就是这个时期遗存的嗓墩，它们的排列相对比较整齐，根据这些嗓墩的分布可以判断这是一处五开间建筑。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复原后当时的建筑平面布局，结合德寿宫内各区的功能布局情况，我们认为这一组建筑族群因为当时德寿宫官厅直设所在，内部人员负责德寿宫的各项内务工作。